我的妈，这谁家的小狗在这儿？你这做的怪洋气牛逼，站不起来了吗？手是不穿，这样应该可以吧？以后你名扬四季，以后你叫杨记，好不好？好让你舔舔。我跟你说啊，一会儿他要是敢再咬我，你给我干他，听到没有？听到吗，包子叔 ？OK， 跟你说你再咬一下你就完蛋了。来看看他咬不咬人啊？